突出是因为弹这把吉他。我这把吉他是民国77年的时候买的，现在已经24岁，他24岁，因为它是圆的，有没有看？所以我现在的方法就是把它垫高。他以前这样，我都要这样弹，然后就会弄很奇怪的姿势弹，弹到我的身体坏掉，这样我的骨头就是它跑到一个不好的位置，然后压到我的神经，就是那个软骨啊，脊椎跟脊椎的那个软骨跑出来碰到神经，所以会很痛。对，换一把是最简单的。很烦哦，病人还要来表演，怎么这样？然后又要表演彩排，那好惨啊！好，没关系，我忍耐一下。你饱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刚才不动，你是说那个那个声音是不对？音量关掉，我家的好。好 ，OK。其他 case 给我好。不够高。我不用再主动。哦，加垫子吗？这样比较不痛。这种痛很难形容，你有没有牙痛过？神经痛，只是它痛在这里。然后有时候痛在屁股，有时候痛在大腿，还有时候痛在小腿。所以请你们要坐好，医生说不可以翘脚，要端正的坐好。